欲望是堕落的根源。今天跟大家讲，我们因为在人间碰到了太多的障碍，太多的麻烦，最后就迷迷糊糊地丢失了人生，忘记了人生，忘记了自己是谁。很多人对自己越来越看不惯，很多人对自己所做的行为越来越不能理解，很多人不知道自己为什么活在这个世界上。其实这一切都是人的心理障碍造成的，所以人不能让自己心中有障碍，障碍越大越丢失自己，越找不到自己，迷迷糊糊就会堕落到欲望的深崖。大家想一想，是不是这样？有的人一味地追求名利，慢慢地堕落深崖；有些人一辈子追求钱财，慢慢地他也堕落到欲望的深潭。在人间，我们要学习沉着、冷静和幽深，就是非常的安静，要懂得这些东西，你慢慢的才会理解人生的真谛。一个人越沉着冷静，越会想得深，越是深沉，这个人就会学佛学得越好。有时候肉体的感觉远远比不上精神的感觉，有时候人躺在沙发上，躺在床上觉得很舒服，但是你这种肉体的感觉是一种觉受，因为你感觉到这件事情后，你在受用这件事情。而学佛的人，你感受到精神的东西之后，你会明白很多道理，你就会像做梦突然之间醒了一样。学佛的人精神的感觉是觉醒，觉受是一种感受，而觉醒是一种真正的让人开悟的前提。身体上的感受可以瞬间就没有了，但是精神上的感受，不管是好的还是坏的，会让你受用和受苦。想不通的人，精神有毛病的人，他一直在受苦，受着精神的折磨；而想得通的人，放得下的人，他在精神上受用。所以感受和觉醒是相辅相成的。我们在人间要学会宁静，就是自己保持安静。为什么师父叫你们碰到事情先要冷静呢？不管碰到什么事情，先不要激动，不要马上去想报复别人的方法。不管听到什么，看到什么，首先自己要宁静。宁静本来就不需要太多的言语和思绪。在生活当中，有时候我们碰到困难了，我们被人家欺负了，被人家嫉妒了，或者被人家冤枉了等，首先自己要宁静，然后不要说话太多，也不要去思绪万千，因为你的思绪会影响你的思维，让你心中越想越想不通，最后你会讲出令人匪夷所思的话语出来。我们在人间走一遭，既然我们到了这个人间，来一次是很不容易的。多少年我们活在这个世界上，仍然是模糊不清的，不知道自己到人间在干什么。就像你们很多年轻人谈恋爱一样，谈恋爱的时候很快过去了，等到没有很多时间的时候再一想，我不知道过去在干些什么。就像很多人的家庭在没有破裂前一样，他天天在忙啊，累呀，辛苦啊，等到家庭一旦破裂之后，他再想，我不知道在家里干了些什么。这就是因为人本身没有一种智慧，所以跨不过你精神的门槛。我们说一个门有坎儿，你的精神出来一定有坎儿。这个门槛儿
你到底跨得过跨不过？你们做错了事情，你们害了人家，也害了自己。你们精神上稀里糊涂地过到今天，想想看，你们怎样来让自己解脱，怎样来让自己摆脱这个沉重的负担？那就是要跨过精神上的这个门槛，首先要战胜自己的思维，你才能跨过这个门槛。你们现在有几个人能够战胜自己精神上的思维啊？思维不动时会产生想不通，你们的痛苦如果没有人来劝说，你们不会很幸福的，因为你们是稀里糊涂的过着日子，就算有人劝说了，你们也不一定能够回头。在这种稀里糊涂过日子的时间里，你就永远跨不过这个门槛，就是解脱不了。人为什么在生活上、精神上经常解脱不了？就是这个道理。如果你跨不过精神上的门槛，你就踏不上神圣之路，你不能摆脱自己的痛苦、精神上的折磨。如果踏不上神圣之路，不能成为一个神圣之人，你就不能得到学佛、学菩萨的基础。所以，你迷失的过程，可能让你意味无穷。当你在迷失的人生当中，你在不停地做着所有事情的时候，你当时是感觉到很有味道，实际上这是痛苦的开始。举个简单例子，你们在谈恋爱的时候，你们是稀里糊涂的，所以你们还会觉得味道很浓、很香、很开心。一旦你们的这个梦破灭了，这个情结束了，你们会觉得我自己所做的、所伤害自己的是那么深又那么无奈。因为受到伤害了，就会觉得人生非常的无奈。觉得无奈的人初期会觉得明明很实在，为什么？因为你们今天拼命的要钱，拼命的要名，拼命的要利、要感情，所有这一切在表面上看都是实实在在的东西，实际上一旦空了、失望了、失去了，你们就是迷迷糊糊的，都成了虚无。虚无是什么？有的东西看见了，瞬间又没有了，这就叫虚无。我刚刚还在手上的钱，一会儿买东西用完了。我刚刚还拥有的感情，因为我们两个人斗嘴，我们今天晚上就失去了。所以人活在虚无缥缈之中，人永远跨不过自己的心，也永远不能越过虚无的假我人生。谁的心不是用在人间的自私自利上啊？所以只有把心时时刻刻用在菩萨救度众生上，你才会离开自己的私心、嫉妒心、贪心和恨心。一转眼一年过去了，一转眼我们所拥有的东西又成了虚无。所以人不应该有期待和遐想。师父跟你们讲得很深，不要永远有欲望，就是不要有期待；不要有遐想，就是不要去贪。因为一个人一贪，他就会想象出很多虚无来，天天想买六合彩，我想中几百万、上千万，这个遐想就是让你堕落的根源。所以年年月月沉睡的心灵啊，就是沉睡的灵性。每一天我们都活在欲望当中，每一天我们都活在期待当中，每一时我们都活在遐想当中。而遐想、期待和欲望最后给我们带来的是失望
和绝望，少一点遐想，多给自己增加一点希望，少一点期望，会给我们的人生多带来一点希望。不贪任何欲望，失望就会越来越少。不去贪，那就是得。举个简单例子，汽车站很久没有来一辆车，现在来了一辆公共汽车，那些人拼命跑上去挤上去，他们的欲望就是我一定要上这辆车，哪怕挤得门关不住，我也要挤上去。而有些人心态很好，我不挤这辆车，我就等着，前面的车挤得不得了，后面来了两三辆空车。你们碰到过这种情况吗？门一开，上去都有座位，而前面车上的人都是吊在车门口的。想一想，不贪不求他会得到，而拼命去追去求的人他就没有了，是不是这样？我们学佛后要懂得觉醒，我们不能再睡不醒，我们天天要让自己觉醒啊。觉是什么？就是感觉，你有这个感觉，你才会慢慢的醒过来，你没有这个感觉，你永远醒不过来。这样的觉醒，你可以去领受佛法的灌溉，因为当你真正的明白了人生的含义，你才懂得，我所拥有的东西可以瞬间逝去，我今天所追求的东西，实际上在人间也并不是完美和圆满的东西，我随缘，这样你才能得到醒悟。当一个人沉迷在一件事物当中，不停地去追求它的时候，你一定是沉睡没有醒过来的人。所以学佛人常追求，常有贪欲，他就会常年不醒。就像很多人一样，他每天醒过来的第一件事就是去看股票是涨还是跌，他长期的沉迷于股票，时间很快就会消失。师父接过一个电话，师父告诉对方，他的一个亲戚有严重的心脏病，50岁不到，好好的一个人，平时从来没有心脏病的。从给师父打过电话到现在，人已经走了，现在已经是3期了。